国内疫情当日严重，有不少公家机关和社福单位拢暂停开放，但是也有侪民间团体继续伫咧做爱心，因是希望讲伫咧疫情期间会当继续维持弱势团体的生活。大家无用整理物资，除了米、罐头等等的食食、药、翠暗加酒精。台湾新冠肺炎的本土疫情紧张，为着控制病毒扩散，真侪营业场所、公家机关甚至是社福机构拢先暂停开放。但有不少民间的团体伫疫情之下，也继续进行物资的分送，和本地的需要救助的弱势家庭免烦恼生活问题。因为是无银行吼，长期以来吼。上主要吼服务就是一寡弱势家庭，啊，这波吼其实可能有一寡流失天薪啊，吼一寡临时无头路吼，啊，个来这边吼啊要求互因一寡物资。台湾这段时间建立的一寡物资吼物资啦吼啊救援的能量吼，其实是足好的吼啊，家这呼吁吼民众有需要无要紧来找阮吼，啊，我一定帮助到到。食物银行联合会伫疫情期间提供物资协助，和弱势族群安心配合防疫措施。另外，长期关心街头散车问题的团体，参官方单位合作，针对伫街头无厝通等的民众，提供防疫物资，守护街友的安全健康。嘉诚没有管道取得防疫资源，所以由我们这边来做，就由我们这边配合市府单位来做固定的配送，也能够确保街上的人其实手边是有足够的防疫资源，那也就比较不容易形成大家所谓的防疫破口。这样，假设我们在这个时间点去，比如说驱散，变成是可能会也许流窜到北市的各个地方，那其实我们更不容易掌握它的行踪。刘静茹嘛讲到，因为防疫，即阵各场所的天地机啊拢先暂停，需要大众关水，和街友有水通啉。同时希望伫疫情期间，更加莫对街头者有歧视，理性思考，才会当做伙行过这边的疫情危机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